讲吗？他走的方式呢是向右走三步会顿点，向右向左走三步会顿点，再回到原点哦。所以呢，每一个宫庙呢，他们的走位不太一样哦。那也有一些宫庙呢是由女子哦，是女生的教班会来轮流哦。那所以呢，其实呢，就每个地方性呢上面的属性不同哦，然后庙宇的文化也不同哦，也延展出他们所延伸出来的政策也不太一样。六位神尊圣驾莅临，淡水平安师敬赞同台，也请求六位神尊能护佑淡水平安师，所有的庐下众弟子，大家都能够平安喜乐，和睦安康。谢谢我们加班会的好朋友，谢谢哦，大家一路上辛苦了。